这个是什么呢？我们把它拆开来啊，是我们最近的一个小小的文创啊，但是有大大的寓意啊。我们把它拆出来，它是一个画轴啊。我觉得每个弹琴人应该会挺喜欢的啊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画轴呢，上面呢是我们精心设计的啊，是普安咒的琴谱。是我师傅王鹏先生演奏版本的全本都在这个画的上面，然后我们再顺着这幅画往下看，下面呢就是秋江带渡图啊，这里有一个画眼哈。秋江带渡图呢是元代盛茂的一个作品啊，目前收藏在故宫博物院里头。可以看到这个松石的旁边，是这个画的画眼啊，这里有个人物啊，琴童，这个行囊里头，最上面就是一床琴了。这个琴囊装着古琴，他们在干嘛呢？等待着这个船只过来接他们摆渡到彼岸。所以我们弹琴人呢，就是我们借着这个寓意哈，就是借着一张琴，在琴上修身养性，明心见性，把我们摆渡到般若智慧的彼岸。那么在琴曲当中呢，我经常所说的，人这一生如果只能弹一首琴曲，那一定就是普安咒。对我来讲哈，这首琴曲也是跟我之间有个非常，应该我跟这首琴曲的缘分是非常深的。在我人生很低谷的时候，是这首琴曲赋予了我一个重生的力量。所以我们把普安咒呢放在最上面，然后古琴曲借由普安咒弹奏普安咒，在琴曲当中提升我们的智慧，在生活中得以解脱，到达智慧的彼岸，般若彼岸。所以我们也希望借着这个我们设计的这幅画《秋江带渡图》普安咒的简次谱的画轴，能够分享给大家啊，挂在你的书房，挂在你的茶室、琴室啊，以及你的工作的地方都是可以的啊。有普安咒，有秋江带渡图，陪伴着你，整个空间也会变得更加有意味哦。期待你拥有一份。学古琴找若云，关注我，一起练气习琴。